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小熊美食频道，我是大熊哥。今天用豆腐和韭菜做一道超级好吃、超级下饭的豆腐炒韭菜。我们用到两块非常亮的豆腐，还有一点农村阿婆种的韭菜。豆腐改刀切丁啊，往豆腐块里面倒入鸡蛋液，适当来点盐啊，增加底味。用筷子轻轻拌它，让每一粒豆腐都能裹上这个鸡蛋液。OK， 这样就全部裹完了啊。开始切韭菜，砍啊！最后来调个汁啊，撒点盐、生抽、蚝油、胡椒粉、一点五香粉、土豆淀粉。然后再来一点正宗的山泉水，把它拌匀就可以了。起锅刷油，下入豆腐，把这个豆腐炒到金黄金黄的，非常有食欲啊！放入蒜末爆香，下入韭菜，这韭菜翻炒个几秒钟啊，然后淋入提前调好的酱汁，汤汁烧浓了，关火出锅。